们经常会说到收紧，那么咱们所理解的收紧就是中段收紧，夹紧臀部。但是当我们这样收紧的时候，会发现我们身体变得很僵硬。当然刚开始学习的时候，我们可以以这样的方式，中段收紧，核心臀部收住，咱们可以以这样的方式来找到我们的身体，就是收住。但是当咱们进一步去学习舞蹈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咱们身体还是没有收紧。那么拉丁舞它是一个立体的舞蹈，所以咱们从两个方向来表述。第一个是垂直方向，第二个方向是我们的水平方向。那么咱们从这个弯曲的位置，这个弯曲的位置就是我们的骨沟。第二，找到我的膝盖，这个的话非常简单。好，当我们找到了这两个位置之后，膝盖是不是可以弯向前，腹股沟也是弯，它是往哪里，往后。那么当我们去找到我们身体收紧的话，它一定是往一个反方向去发力，所以我的膝盖是往后，腹股沟是往前。那么咱们所理解的收紧就是中段收紧，夹紧臀部。但是当我们这样收紧的时候，会发现我们身体变得很僵硬。当然刚开始学习的时候，我们可以以这样的方式，中段收紧，核心臀部收住，咱们可以以这样的方式来找到我们的身体，就是收住。但是当咱们进一步去学习舞蹈的时候，我们会发现咱们身体还是没有收紧。那么拉丁舞它是一个立体的舞蹈，所以咱们从两个方向来表述。第一个是垂直方向，第二个方向是我们的水平方向。那么咱们从第一点开始讲啊。那么垂直方向的话，我们要找到两个位置就可以正确的找到我们身体的姿态。首先找到我们的腹股沟，之前如果有看过柯老师上课的同学们的话，应该有知道腹股沟是什么，是咱们的大腿跟臀部连接的这个位置，就是我们平时穿的什么，我们裤子这个三角区，这个位置是咱们的腹股沟。第一，找到腹股沟的位置，找不到怎么办，弯膝盖，屁股往下坐，看到没，这个弯曲的位置，这个弯曲的位置就是我们的腹股沟。第二，找到我的膝盖，这个的话非常简单。好，当我们找到了这两个位置之后，膝盖是不是可以弯向前，腹股沟也是弯，它是往哪里，往后。那么当我们去找到我们身体收紧的话，它一定是往一个反方向去发力，所以我的膝盖是往后，腹股沟是往前，股沟往前，膝盖往后。当我们在刚才的基础上，收紧核心，夹紧臀部的基础上，我们在找到这两个断点之后，教课的过程中我会以断点来做这两个点的表述。这是咱们的垂直，腹股沟以上为我们的上身，腹股沟下为我们往前填平，膝盖往哪里，膝盖往后锁死。当我们找到这两个正确的发力之后，咱们身体可弯曲的地方就被我们给处理了，把它给锁死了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身体像一把钢尺，大腿肌肉形成了，大腿肌肉在前侧小弧形，看清楚了没，形成了一个大腿肌肉在前面的一个小弧形，它不但收紧了我们的断点，而且产生了我们身体的弹性。第二是我们的水平方向，那么垂直是两个点来表示，第一是我的腹股沟，第二是我的膝盖，它们是反方向去作用力。那么第二点是我的，第二点是水平，怎么去表现，我们主要是以八字胯这个动作来进行表述。那么很多同学我们都学过八字胯，对不对，没有学的话可以往前去翻一下柯老师之前的讲解。那么在做八字胯发力，谁能够告诉我是哪里发力，臀部发力，是不是，以前我也认为是臀部发力，使劲夹紧我的臀部，但是不是，正确的发力其实应该是我们的膝盖，在我们的垂直基础上，咱们膝盖是不是往后，腹股沟往前，它形成了一个弹性，是在这个基础上
来看一下，一填平腹股高，二膝盖靠蹬直，当找到了这个力量，八字胯的发力是在我的膝盖往后锁死的力量，而不是我臀部的摆荡。所以有同学们如果是臀部发力的话，咱们也可以改一改。好，臀部如何去发力？我们上身跟下身形成一个反方向，将我身体给锁住，可以先进行一个双腿打开原地的动作，一二一二一二，好，背面一二一二一，腹股沟往前，膝盖往后，一二一二。那么咱们这个八字拧毛巾也是围绕我身体的中轴去转，左侧前凸，左侧腹沟，脚掌踩住地板，旁后，右侧前旁后，左侧前旁后，右侧前旁后。那么咱们初学者在刚学的时候特别忌讳什么？咱们最开始学舞蹈都是模仿，对不对？那么咱们在模仿阶段的话，特别容易两个错误，第一就是动作歪了，第二就是发力不对。那么动作歪的话可能会不漂亮，可能不会影响太多，但是如果你发力不对的话，你的这一块肌肉没有得到一个正确的启动，后期的动作都不会很漂亮，可能还会造成你有些身体的损伤。毛巾身体的中线，我们的八字胯也是围绕着我们的这个中线去做一个拧整。好，那么今天主要跟大家分享了两个怎么样将我们身体收紧呢，两个方向，第一水平，第二垂直。我们身体的收紧都是从我们身体的中轴中线出发，从内而外，而不是从外而内，是从内而外的找到我们的正确的发力点，力量集中在中轴线，力量从我们的中轴线出发，最后集中在我们的中轴线，不本质上达到我们身体的收紧。这课程大家听明白了吗？谢谢你们的喜欢，拜拜。